这一次在洞见展览的展出一个最近拍的一件小物的作品，第一次我尝试用输出或者输出灯箱的方法去做呈现一件作品。那之前在知道这个展览的时候，其实我的想法就是例如说我们现在看到的那种运动的这种形象，就是我们其实它有在某个部分里面，运动员的身体里面赋予有一种我们对于人体的可以说是一种美或者是标准的一种欲望在那个地方。然后所以这次这个作品其实基本上他们两个并不是一个真正的运动员，而他们是去模拟一个运动员的笑容或者一种体态或者一种拍摄方法，然后他有点接近广告，但是他又并不是用他们最帅气的方法展现在作品里面。然后那所以其实在这个作品里面，我特别会去用灯箱的方式去表达的时候，其实试图在透过我们去接收这些媒体影像的方法，它可能是透过一镜一幕或者是的显示，或者是你看到的在百货公司里面的那种灯箱的情景，就是说它是把这个影像又在进入用一个光的方式去投射在我们的眼前，所以它跟这种输出质感似乎不一样，然后它更具有一种速度感或某一种对我来说某一个就是比较属于精神的一个意义。然后这一次的作品里面，它基本上这两个外国人，他们穿上的都是一些非常洁白，然后没有特别代表什么品牌的衣服，然后但他只有在这个胸口上绣上就是宇正达的作品。其实在这里面也是有点像我在处理之前的作品一样，重新去命名这个身体，就是这个身体重新又被抛入在跟一个作者产生一个关系的一个结构里面。